住雀跃的那种小欢喜，它的音色非常的好听，就很有感觉的一首歌。你看我带着什么东西呢？大家猜到我要分享什么了吗？今天呢，我想给大家分享一个我的私藏歌单，独处、洗澡、吃席、散步、出行的时候都可以。咱们开始吧，先来分享一个最近我非常喜欢的歌。我觉得这首歌，我当时刚听的时候就觉得被击中了心脏的感觉，然后感觉这个世界突然变得很梦幻。第二首歌呢是这个，听了会忍不住雀跃的那种小欢喜的那种感觉。它是一首纯音乐，就那种天气很好的时候，就这样听一首歌发呆，看着窗外，就感觉好像有很多的美好的小确幸都在我身边悄然的发生着，然后让我的心情变得很好，推荐你哦。推荐给你们叫 Beautiful Journey。 去海边的时候一定要听这种，就是伴着日落的晚风，开着车，风浪这样打过来的时候，就是需要有一首这样的歌曲，它给我一种美好的记忆将会永远在这里封存的感觉，推荐给你们。动漫叫做赛博2077，虽然我还没有来得及看，但是我很喜欢这首歌，它的音色非常的好听，听这首歌的时候有一种虚拟和现实交错的感觉，会让我觉得蛮有生命力的，一起来听一下吧。 So get away another way to feel what you did。我自己有一个习惯，就是会根据场景去听歌，那我大部分的时间选择的都是可以治愈我心里的。有一首歌非常的令人沉醉，就是我的朋友推荐给我的 When Summer Comes。 OK， 它是一个 live， 又是一个纯音乐爱好者。 When Summer Comes 就很有感觉的一首歌，缓缓流动的一些时光，一种氛围感，很沉醉，然后我可以听这首歌一直发呆，它让我感觉脑电波很平静，小调的那种缠绵的那种调性，感觉是一个度过美好夜晚的一个时光带进的音乐。那我们来推荐一个稍微比较冰甜的感觉，是回春丹的初恋这首歌。也很适合我们开车兜风的时候去海边玩的时候听，还有一种昭和感，相信听过的人呢都不会只听一遍，很洗脑的旋律。但反正都盼望更擦给你。 OK， 我已经把它准备成歌单了，歌单就暂定为一分钟分享，这样我的意中人们也不能一手一手找啦。下次想听什么主题的分享记得告诉我哦。 OK。